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感谢主，互咱伫今仔日透早倒参加组织伫主的圣殿，伫遮来敬拜。透早听到圣歌队的吟诗，互我有真大的感动。3年伫台北的生活，足久无听到遮尔单纯的声音，特别对着咱台湾会发音，转来到家己的故乡，也是感觉家己故乡的兄弟姊妹上界好水。我的母会是伫台南的万荣华纪念教会。万荣华纪念教会甲咱的教会有真大的渊源，伫即中间来连接。伫过去，万荣华纪念教会第一任的牧师柯德强牧师是咱教会所出身的一位牧师，然后到伫万荣华教会伫遮做主任的牧师，以及万荣华纪念教会的名誉长老、蔡福财长老，嘛是过去伫咱的教会有甲咱相共同工。伫现今，咱的基牧师是万荣华纪念教会所出身的牧师，嘛是我细汉主日学的辅导。伫过去，因为基牧师的原因，互我有机会第一遍来到伫教会来参加青少年团体，一直到今无离开教会，然后有机会来去读新学院受装备，来诚做上帝的工作。来到伫咱的教会，有真侪亲切的感觉，有真侪好的朋友、好的同工伫咱的中间，包括今仔日带咱做伙台岛的吴执事，阮从大学就熟悉到今。过去当时退伍的时阵，伫咱头前的车头金石堂书店咧打工的时阵，伊也曾经捌来甲我探访。我上届好的同学，也是咱圣歌队的指挥王家儒老师，是我伫新学院的同班同学。以及伫咱在座有真侪的兄姐，拢过去伫台南，咱有真侪的熟识。转来到伫台南，有真大的欢喜。特别看到头前的餐厅，新兴餐厅，我的二伯娶新妇的时阵，就是伫咱教会头前的餐厅来有宴席。转来到伫民族路，转来到伫台南，有真大的感动，真大的欢喜。特别今仔日代表圣庭司仪来到伫咱的中间，代替圣庭司仪，甲咱大家请安甲报告，望咱每一个兄姐。通过即间校校来有更较侪的祈祷、奉献甲关心，伫咱的周报内底有放奉献地，嘛希望咱每一个兄姐会使通过奉献地来付出咱的关心，来分享咱的疼惜。甚至圣经司仪对着咱台湾基督教会来讲有真大的帮助、真大的义务。特别咱伫迄主时总会咧推动101新国家宣教运动的上时，咱嘛有缘纪念伫50年前国家运动的宣教运动。当时因为教会需要有侪爱栽培、造就甲装备的时阵，所以咱的总会也伫50年前来成立圣经司仪。然后伫迄中间来有侪的兄姐、侪的长职，甚至了后有侪人去到伫新学院受装备，来诚做牧师，而且来诚做教会的栋梁。正是因为时代的转变，所以咱的圣经司仪也来转型，诚做是灵修的中心，提供互咱的教会，提供互咱的兄姐。会使有更较侪的机会到伫即个所在来使用因，然后伫遐来活动。所以因也希望咱会当有更较侪的关心、奉献甲祈祷，互即间学校有更较好的场所来成做咱伫信仰内底装备造就的一个环境。希望咱将咱的祝福来领到伫圣经司仪，就亲像咱的教会祝福即个社区共款。互众人得到咱教会的祝福，咱还未开始的大声，咱同心再次来祈祷。因为听我的上帝，我感谢你，因为你的圣神到阮同在，围绕伫阮的身边，互
互阮每一个人因为上帝你的恩典来经历着上帝的疼爱。愿主你的圣神拍开阮的心，将主你的话语放伫阮的心中来成做阮的帮助。祈祷感谢，奉主耶稣基督圣主名求。阿门。咱伫今透早要通过耶利米书8章18节到第9章第1节的经文，伫今透早三甲来分享，三甲来勉励。咱通过伫整个的圣经的内底，咱拢真清楚，先知耶利米通过伫这段经文来表示，整个以色列这个国家和这个人民，因为因对着上帝的不信，然后伫这互上帝来受气。先知也伫这中间来流出目屎，咱看到整个圣经的经文内底来指出，人民因为不信上帝，来互家己伫未来的日子，要来面对着上帝的审判和处罚。通过伫今仔日的信息，要来成做咱的反省，要来成做咱的勉励。伫咱的生命中间，敢有亲像今仔日耶利米先知所甲咱讲的？伊也为着咱来流目屎，因为咱确实着爱对咱的生活中间，搁较认捌上帝，搁较来连接伫上帝的话语内底。我要邀请咱每一个兄弟，都将伊的圣经来拍开，咱做伙都通过伫今透早的经文，咱伫遮三角来分享，三角来听吧。咱拢清楚，先知耶利米是一位真爱考的一位先知。爱好的先知有伊的原因，有伊的理由。因为爱好的先知为着人民唔信上帝，伫遮来艰苦心。咱拢知影讲，目屎是对目睭所流出来。目睭会使讲是一个人灵魂的窗仔门。相对来讲，一个人会流目屎，代表伊的内心有真大的忧伤，真大的忧闷。流目屎是一个人的情绪，所以通过伫先知这款的情绪内底，咱看到整个的环境，互先知感觉非常的艰苦，因为整个的环境来代表着以色列人民因唔信上帝，唔敬拜上帝，所以有真多的行为举止、心思意念，无法度互上帝来看作是好。特别伫19节的经文内底，咱看到先知耶利米来指出人民的罪过，因为因代替拜偶像，然后掠外邦虚假的来当作是因信仰瓦克的一个对象。伫整个的先知的生活内底，咱真清楚来了解，人民的罪过就是因为人民无敬拜上帝，人民因将上帝来弃绝，然后来去瓦克巴力，来瓦克其他国家的军事，要来成做因的瓦克。咱通过伫整个圣经，特别伫旧约历史册的内底，列王记、历代志，咱看到做王的人无照着上帝爱因去行的代志，煞带人民离开上帝来去拜偶像。如果咱伫查经班有读着列王记、读着历代志，咱看到这个王非常的食力，因要带人民敬拜上帝，甚至要将最多的细囝来献祭互巴力，来屠杀无辜的性命。咱看到做王的人无公义，甚至将拜上帝的祭坛来成做拜偶像的所在。简单来讲，咱看到人民和上帝的关系无忠贞，一个无忠贞伫上帝信仰的人，这是互上帝看作是唔好。简单来讲，整个的以色列无将上帝当作是要紧信仰的对象，整个社会充满了罪恶。到第20节，咱看到先知来指出整个国家社会的基调，因为整个国家社会拢充满着非常惊吓甲不安的情绪。咱的台湾话有一个真水的形容词，咱拢真暗啊，咱的环境
会使国泰平安、风调雨顺。但是伫整个以色列，因无法度去感受到啥物叫做国泰平安、风调雨顺，因为因的生活充满了惊吓甲不安。因爱家己烦恼，到底是毋是有其他的国家要来乘做阮的攻击？或者是阮的国家啥物时阵会被灭无？伫即中间，互人民的心灵的顶面有侪侪的苦楚，主要来表明伫今仔日因所信仰遮的偶像，以及遮外邦附假的，无来乘做因信仰的意义。简单来讲，伫今仔日神的目屎，就是上帝的目屎。神的目屎和上帝的目屎同款，拢是来凸显出整个以色列因有真大的罪过。咱伫英文的单字内底，性命的单字叫做 LIVE 啦。但是人民和整个的国家无照伫信仰的秩序，然后伫遮来歪曲起错，性命还冤气，所以 LIVE 加做 EVIL，evil 就是罪恶。性命无有秩序，性命乱去，所以带来真大的罪恶。通过安尼，人民望早日会当得到上帝的安慰，伫遐的听候。但是神的目屎，上帝的目屎，毋是干来为着人民来感觉艰苦心。更较要紧的是，望人民会使早日来悔改，倒来到伫上帝的面前，连接伫上帝的会议内底。各位兄弟姊妹，咱来倒来到伫整个圣经内底，咱来做一事来明白，为什么以色列人民要出来敬？为什么以色列人民要出来敬？以色列人民出来敬的目的，就是要去敬拜上帝。以色列人民出来敬的时阵，到伫旷野的中间，上帝来教因立约。伫出来第29章第6节，上帝安尼甲伊讲：如果你若遵守我会议的人，你就会当成做是祭司的国度，以及圣洁的子民。简单来讲，咱看到人民和上帝之间迄个关系，迄个正确的信仰，就是定睛伫上帝话语内底，也就是伫约的内底，伫双方拢会当持守忠贞伫上帝的话语中间。但是真可惜，咱看到整个以色列人民一代不如一代，咱看到以色列人民因为着家己的利益。伫信仰的持守，煞哪来哪放松，最后将上帝的话语来剔杀，来离开上帝。对着身体来讲，这是非常严重的代志，因为人民无持守伫上帝的信仰，因为人民无伫信仰的内底对上帝有忠贞，所以通过安尼，神的目屎、上帝的目屎来表示对这项事的艰苦。但是伫艰苦内底，人民因一直来渴望重视上帝和神的望人民爱悔改。伫咱台湾一个长老教会一个真要紧信仰的主产，叫做威斯敏斯特信条，其中有一句话安尼甲咱讲：悔改是迈向永生的道路，悔改是迈向永生的道路。咱来悔改。咱亲像今仔日神的流目屎，迄款的艰苦心，望人民会当悔改，倒来到伫上帝面前，重新来向上帝连接，进一步来互咱的信仰有意义。各位兄弟姊妹，今仔日的神的流目屎，互咱看到真要紧的代志，就是咱要向上帝来建立新的道。因为咱伫旧的约内底来向上帝离开，咱要破坏旧的约，所以咱需要有新的约人生来向上帝建立。这嘛是伫整个耶利米书一直强调新的约。
因为伫新的约内底，人民要悔改，倒来到伫上帝面前，持守伫上帝话语内底，互咱的心有意义，互咱对上帝毋是用用骄傲，是用用谦卑的心来向上帝同行，重新找回咱正做选民身份的一个记号。留意兄姊妹，通过今仔日的会议，互咱有真大的帮助。通过今仔日的会议，咱嘛爱问咱家己，上帝是毋是嘛为着咱台湾来落实？通过今仔日的会议，咱嘛爱问咱家己，神理啊，你是毋是共款为着台湾人民来落实？因为伫咱现主时咱的社会的实况内底，咱有太侪的时阵的表现，拢是毋信上帝。咱的行动、咱的行为，有太侪的时阵，拢用着家己的意思来行出家己所要行的条路。所以咱看到真侪时阵，咱的环境有真侪无公义、无良善的代志，不断来发生伫咱的中间。换一句话来讲，今仔日咱正做一台湾的基督徒，咱更较要紧通过伫今仔日的信息，到伫咱的日常生活内底来传讲一个希望咱的兄弟姊妹会当悔改的一个信息。因为人若无悔改，人就会被亡；人若无悔改，人就无法度进入到伫永生的内底来经历着上帝的恩典。悔改就是互咱重新倒来到伫上帝的话语内底，持守上帝的话语，然后活伫上帝规范的内底，互咱的性命、互咱的生活会使活出上帝所意爱咱行的形象。伫今仔这个圣经内底，互咱有真大的思考，上帝的目屎，先知的目屎。那安尼，咱嘛爱问咱家己，咱敢有为着台湾流目屎？咱身为一个基督徒，活伫台湾的实况，咱敢有为着台湾来流目屎？当咱看到台湾的实况中间，伫最近有真侪代志，互咱真艰苦心。特别伫昨所有一位真伫社会事件内底，咱一直咧注意苗栗大埔事件的内面，咱看到有人即中间来诉说伊的事，咱看到整个的社会有侪侪无公义。咱看到有人因为土地和政府来征收，然后死了不明不对。咱看到咱的实况内底，咱的性命、咱的财产无法度受到保障。这种的代志发生伫咱的身边，敢讲咱袂流目屎？相对来讲，伫咱的环境内底有太侪的时阵，无行公义、无好人品。拢看到真侪人的骄傲，有权力的人、过头的骄傲，煞来迫使无好的人民。通过安尼，咱看到整个的社会、整个的区域，有侪侪的人民伫遮来哀求、甲喊话，因为因渴望上帝的公义会使领导，因期待上帝的人民会使来听做因的安慰。若是安尼的时阵，咱身为台湾的基督徒，搁较要紧，爱将上帝的话语来传讲到伫台湾四角落，互侪侪人因为上帝的话语来成做人民的帮助。伫最近，我拢真鼓励兄弟来去看一出电影。这出电影不只深色，因为这出电影是亚洲的电影。这出电影伫即摆拜六的暗时。有暗时拢会来重播，伫迄中间来放送。这出电影的导演，大家拢非常的熟悉，叫做周星驰。这出电影的名称叫做《降魔西游记》。我记得我伫读新学院的时阵，有一门课叫做系统神学。这门课讲到一个真要紧的代志，
就是人的犯罪。人伫犯罪内底所代表的，就是人伫生命内底来有魔性，魔性，魔鬼的魔性。所以，迄个魔性一压起来的时阵，人就将上帝光明的一面来看过。即出电影所指的同款，伊来改变咱所大家熟悉迄个《西游记》迄个人物的形象。这个导演，伊来将咱所熟悉的唐僧、孙悟空、猪八戒和沙僧，来甲因形塑讲，因就是过去拢是魔鬼。所以要怎样来掠这个魔鬼，就是爱将爱来唱歌互这个魔鬼听。所以这个唐僧有一个秘籍，叫做儿歌300首。所以若掠着魔鬼，就爱来唱儿歌300首，来互这个沙僧，来互猪八戒和孙悟空听，然后从因生命内底迄款真神秘的价值来唤醒，然后从因生命内底迄个魔性来甲伊消除。这个电影真有意思，嘛真做咱的思考。伫咱生命内底，嘛是共款有黑暗的一面。伫这个黑暗一面的时阵，咱要怎样来唤醒，互咱会当光明的一面，会使来凸显出来？就是咱要通过上帝的话语，通过上帝的话语，互咱重新来向上帝来建立新的关系。通过上帝的话语，互咱伫正人的面头前有信仰的告别，然后来活出真神秘的信仰的价值。我要请教咱在座的兄弟，咱遮敢有读辅仁大学，咱遮敢有读辅仁大学。辅仁大学校训系真、善、美、圣。天主教因期待每一个信徒伫生命内底要有真实，要伫生命内底有善良，要伫生命内底有美好，然后好好地活出一个圣洁的人生。上帝盼望咱活出伊期待的形象，就是盼望咱来圣洁。利未记19章第1节到第2节，上帝爱咱圣洁。圣洁的人生就是有真神秘的信仰价值。通过今仔这个经文，互咱真大的帮助甲激励，因为咱要伫上帝的话语内底来唤醒咱的真神秘。要互咱进入到伫光明的内底，无互上帝和身体来目屎。咱嘛毋要因为环境的无公义来目屎，因为咱要伫上帝话语内底重新来向上帝建立新的约。若是安尼的时阵，咱伫新的约内底，咱要行做咱对上帝的信仰告别。若是安尼的时阵，咱要怎样来向正人来告别？咱所信仰的这个上帝是一位什么款的上帝？我最后用着3点来向咱每一个兄弟做伙来面对。第一，咱所信仰的上帝是一位公义的上帝。咱所信仰的上帝是一位公义的上帝。咱伫生活内底，真侪时阵，拢会拄着无公义的代志。当咱伫无公义的中间，咱一直拢来开始敲找公义。但是咱伫台湾话内底有一句话讲，做到听了讲。咱毋知影啥物是公义，咱所看到侪侪的代志不断来发生，来产生咱对上帝有真大的疑问。咱会问，到底上帝是毋是真正有存在？所以咱伫生活、咱伫生命内底有真大的问题。这个问题，拢是咱伫现主时所拄到的。这个信仰对咱敢有意义？今仔日咱所信仰的这个上帝，对咱来讲敢有意义？各位兄弟姊妹，伫今仔日咱所信仰的这位上帝，
毋是像咱一般伫民间所想象的，这个上帝会帮咱出气。这个上帝嘛，毋是会帮咱实行毁灭的上帝。这位上帝是公义的上帝。上帝未满足咱的需要，但是上帝伊知影咱的需要，伊会伫适当的时阵来成就咱的关心，伊会伫咱无论拄着顺境或者是逆境的中间，上帝无离开咱。因为咱所信仰的上帝是一位信实的上帝，所以第一，咱所信仰的上帝是一位公义的上帝。因为伊的信实要成就咱的帮助，伊的不变，毋是亲像人的善变。当咱拄着恶当当代志的时阵，上帝永远无离开甲弃杀咱。第二，咱所信仰的上帝是一位主爱的上帝。主爱是一个人伫一生的中间真正需要和真正帮助的一个气概。每一个人都需要有上帝的主爱，但是咱伫信仰内底讲到上帝主爱的时，咱袂晓去形容，因为这本书是一个真抽象的一个形容。但是咱要怎样去甲人讲上帝是主爱的上帝？因为上帝是一位以马内利的上帝，上帝是一位甲咱同在的上帝。这位上帝因为伊甲咱同在，所以咱有喜乐，所以咱有平安。上帝同在，互咱经历着伊的主爱，互咱行过死荫的山谷，也毋惊灾害。因为上帝的主爱，互咱有勇气，互咱有气力来成就咱的帮助，互咱面对人生的挑战和难题的时阵，咱毋惊灾害，嘛无软弱，因为上帝的主爱会的确带咱到一世。第三，咱所信仰的上帝是一位圣洁的上帝。咱拢知影，上帝是一位天赦的上帝。上帝对咱来讲是一个无论面对任何的人，或者是面对任何代志的时，伊拢用着真悬的标准，用着清晰的标准来看待咱，用着安尼来表明伊是一个无瑕疵的一位上帝。但是咱活伫台湾这个时空内底，有太多的时阵，有真多的人，或者是事物来成就咱对上帝信仰的挑战。简单来讲，咱伫现在的生活内底，咱有真大的问题，爱去辨明时代属灵的意义是啥物。像讲咱隔壁，就一间真耶稣教会。其实即摆伫台湾的社会，有一个真大的即个宗教团体来成就咱基督教的影响，就是东方三教。但是，当伫这个环境的中间，咱要怎样来向众人来表明，咱所信仰的这个上帝是圣洁的上帝？简单来讲，咱的行为举止，咱的心思意念，是毋是有光明？保罗先生伫以弗所书有讲，光明的人，伊的行为举止有正义和善良。光明的人，互咱会使连接伫上帝的内底，因为上帝有圣洁，互咱会当伫生活的内底有圣洁的内容，会当无有空虚，无有误会，无有不实。因为咱所信仰的上帝是圣洁的上帝，是真实的上帝。求主来成就咱的帮助，互咱伫生活内底会当成就真大的快乐。因为咱要伫上帝话语的内底，无有流目屎；咱要伫上帝话语的内底，无互上帝来艰苦心。因为咱要伫上帝话语的内底来活出上帝的形象，就是公义、圣洁、甲慈爱。我最后要邀请咱两位兄弟来吟一首的诗歌，这首的诗歌大家非常的熟。我要邀请咱每一个兄弟通过这首诗歌来成就咱对其他日信仰信息的一个回应。哈利路亚！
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阿门。来请做咱的帮赞，咱连续来念两遍，来请做咱的祈祷。哈利路亚，咱连续念两遍，做回来。我要邀请咱每一个兄弟，如果你有方便，将你的双手来放伫你的胸前，咱上帝圣神伫即时来甲咱保护，咱求主的圣神归于伫咱的身边，将主的话语放伫咱的心中，成做咱的帮助，互咱的人生会当活出上帝的公义、慈爱甲圣洁。咱三角回声做伙来祈祷。因为你的圣神微微伫阮的身边来加做阮的安慰，伫阮的生命内底有最的哀伤痛苦，因为阮的罪来得罪上帝，互上帝来受气。愿主你的圣神来加做阮的帮助，愿主你的话语来加做阮的安慰，互阮的生命内底咱活出上帝的公义、慈爱甲圣洁，互阮伫生命内底时时刻刻为主来做见证，互上帝的目屎、神秘的目屎、阮的目屎。无搁留，会当因为这个环境、这个国家、这个社会，因为上帝的国领导，互上帝你的旨意来得成，互阮来看到欢喜平安。愿主来加做阮的帮助，求主来看领阮，咱来祈祷感谢，奉主耶稣基督圣主名求。